都这么开心吗？你放心，以后有我在你身边，我们年年都可以如此开心。哎，是不是傻呀？这么冷的天，你站在外面干什么？没什么。谭太监，你要是觉得无聊，可以找我说说话呀。干嘛一声不吭自己跑出来站着？下不为例，听到没有？嗯。嗯，还好，我带了这个。买都买了，放放看吧。我不放。放一个嘛。不大好看。我觉得还不错。我给你看个更好看的。健身服。大过年的，值得浪费一张。叶希雾，啊，你每年除夕都这么开心吗？今年不大一样，不过也是开心的。你放心，以后有我在你身边，不会有人再敢欺负你，我们年年都可以如此开心。只要我能看住你，只要你别变成魔神，没有以后了。太监，我们来打雪仗吧。春桃说他们每年冬天都会打。你的眼神再近一寸，心动变成虚落地生根，满天星辰叫我伤你每一分。你敢偷袭我？心有所想，日久月深。叶希雾，我忍你很久了。想要入梦来探你眼中春，我们牵着悬空齿轮，一生只为借一个人，从一眼赤诚到风月战神，以用心事临摹你掌纹，我们牵着扣动心门，一生